当当，看看这是什么？没错，体验服的觉醒之战又能玩了。作为一名资深热爱觉醒的玩家，小鸟能不爽两下？正好这次又加了点新的觉醒英雄，那咱们就搞一手觉醒嬴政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还是老规矩，说一下嬴政觉醒了啥？看见一技能和大招的小闪电没？没错，就是这俩技能觉醒了。先说一技能哈，我个人感觉呢，这是个比较脑瘫的觉醒。释放一技能的时候，自身会出现一个从天而降的剑阵，看似牛逼，实则花里胡哨。咋的？策划这是嫌嬴政死得慢啊？想让他去近身肉搏？大哥，醒醒好吗？这是觉醒之战哎，能用的英雄都觉醒了，那伤害可不是盖的。就嬴政这小身板去跟人近身肉搏，想屁吃呢？咱们再来说一下大招，可能刚开始你觉得这没啥，好像是更持久，持续时间更长，确实是这样的。不过当你头上的数字射到50的时候，嬴政就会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。小鸟称之为峡谷最强喷射战士。了解的差不多了，咱们实战高起。不知不觉啊，小鸟发育的相当漂亮呀，3杠1杠9，妥妥的打工战绩啊！哦，这是什么？莱纳，是你吗？莱纳，白起咱别慌，小鸟这就来支援你了。哎，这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啊？不是才开了大吗？怎么又有大了？不慌，一进我退，一退我进。哟呵，打不死，没事儿，有塔在。莱纳还不敢约我，一会儿等回哥来了，有你好果子吃。中路开大压一波马可，好家伙，上路砍1v3，不愧是你啊，莱纳。最关键的是还弄死了猴子，这么离谱啊！这猴子是不是不长记性？怎么又带着白起藏去抓凯了？好家伙，只有这样吗？莱纳，过下吧。等小鸟出了兵障，看你能往哪跑。就这大招冷却，我直接压在高地不走了。是你吧，干将？哟呵，马可，你俩兄弟真是一人给小鸟够劲呀！怕我嬴政喷不出来是吧？只要保证能打出50连击，喷射战士后期直接无敌，喷这就完事了。最后压波水晶，直接大招喷射奥利，这不比玩马可多了4件。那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小伙伴有啥想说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交流讨论。喜欢请关注荣耀菜小鸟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么么哒。好看